说法等性本皆法界中，实现圆满三生有无，领地藏本来护种龙请法七情无故光中常护，会作化接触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今天继续宣讲《咸鱼经》。《咸鱼经》当中，如今宣讲的是出家功德是第七品。那么在这个品当中，前面讲过出家的种种功德、种种利益，超过一般意义上的布施、持戒等等的这样一种这个殊胜的功德。那么如果能够出家呢，主要实际上就是能够靠近解脱道。所以说呢，乃至于在这个佛法当中，这个出家一天或者受戒一天的话，这个功德都是不可思议的，绝对可以度脱。然后后面呢讲到了这个福真他的一些这个本末的因缘，现在讲的是他的上师目犍连尊者把他带到大海边之后呢，次第给他宣讲在大海的岸边看到的这个种种的这个情况。后面呢介绍到了这个大鼓山。目犍连尊者说呢，这个大鼓山就是福真的前世，这个时候吓得这个毛骨悚然，请这个他的这个和尚呢给他宣讲一下到底是什么情况。下面呢目犍连尊者要就是说是具体的给他指点这个问题。目犍连又说，在过去世时，此阎浮提有一位名叫檀摩毗提的国王，喜好布施、持戒、闻法，富有慈悲心，性情不暴躁凶恶，不伤害生命，具足王相。他于正法治国满20年。就是在过去时的时候呢，这个阎浮提当中有一个国王叫做法真。那么这个法真国王呢是非常喜欢这个布施持戒，喜欢听法，相续当中呢具备就是说爱护有情的这个慈悲心，性情呢也是这个非常温和的，没有暴躁易怒这一类的一种这个情况，然后呢也是不伤害生命的，具足国王的这样一种法相，依靠正法治国，已经满了20年。就是说他大部分的时间当中呢都还是非常的这个就是说符合于正法的。然后他犯错误呢，就在一次这个不注意的时候，在一次呢就说是这个下棋的时候呢犯下这个错误。有一次在正是稀少的闲暇时候，与人下棋，当时有一人犯法杀人，诸位大臣禀告国王，外面有一个人犯了王法，怎么治罪？当时国王一心在下棋上，便脱口答道：依国法治罪。有一次呢，就说是这个在正是稀少的一天当中就比较空闲，他和一个人下棋，在漳河边下棋的时候，当时一个人犯了这个犯法杀人了。这个大臣呢，按理说就要禀告国王，国王来处理这个事情怎么判。那么如果是按照平时的话，他因为性情很温和的缘故，所以说这样的事情肯定都是这个从轻发落了。但是呢，现在的话，他主要是一心在下棋上面，一心不能二用，而且就是说他自己的这个心思没有放在这个正法上面，没有放在这个怎么样对这个众生生慈悲心等等这个上面，而是一心一意的在这个娱乐，在下棋上面。所以说呢，就脱口说到呢以国法治罪。就依据法律规定的，杀人者应判死罪，随即杀了此人。国王下完棋后问诸位大臣，刚才那个罪犯现在何处？我要判决。大臣们回禀国王，依照国法治罪，已将他杀了。那么既然国王已经就是说是这个下了命令说以国法治罪呢，就看这个人犯了罪呢还是杀人。杀人呢应该判死罪，这个是法律规定的。所以说呢，就是按照这个法律规定，杀人者判死罪的这样一条文最后就把他杀死了，就这个杀死了此人。然后国王下完棋之后呢，他就还是脑海当中有印象嘛，他就是刚才好像有一个人准备了这个判罪的，他就问了刚才那个罪犯现在哪个地方，现在要准备判决了棋下完了，现在要判决的。那么大臣们回答就国王说呢，已经依靠国法治罪把他杀死了已经国王说是依照国法治罪的缘故已经杀了。国王听了这话昏厥在地，周围大臣用冷水喷洒在国王脸上。过了很久，国王才苏醒过来，流着眼泪说道：工人、妓女、相马、七宝都将留在什么地方？只有我一人独自在地狱中感受各种痛苦了。
前面我们分析的也是这样的，平时的话非常的这个精进的也是这个喜欢阵法的一个人，但是呢就是一个下棋的一个问题呢，可以说是把他一生给误了也说是通过他的这个命令呢把一个人杀死了这个方面呢也是这个主要的一种犯的一个错误。实际上平时呢也是这样的，如果修行人在这个绝大多数的时间当中都能够这个精进，但是呢如果说是这个喜欢其他的这些赌博下棋的话，像这样也有可能在这个当中犯下这些比较严厉的罪业。所以很多时候这个犯这个罪业呢都是在平时我们不注意的时候呢容易犯罪，如果说是在很小心谨慎的时候就小心谨慎的时候呢都会想这个因果会怎么样或者自己的行为是否合理像这样的话就容易这个如果在平时的时候呢就不容易犯下这样一种罪业，就是在不注意的时候最容易犯下罪业。不注意的时候呢身语意是非常放松的是处在一种放逸的状态当中，所以说很多时候呢就容易这样。那么这个国王呢当然是这个他的罪业呢是杀了一个人，当然不是他自己杀，但是必定也是他下令呢把他处死的其他的修行者呢不一定是犯下这个杀人的罪业，但是呢在这个放逸的时候犯下其余的戒律的可能性都会有。所以为什么在亲友书在这些当中讲到断除其他的这些赌博下棋还有很多这些不必要的一种这个歌舞等等的原因呢，也就是因为在这样一种放逸的状态当中容易失坏自己的相续的缘故。那么国王他听了这个话之后呢就昏倒在地了一方面也和他自己的这个性情不合，他是不喜欢杀人的，还有一个方面呢就知道犯下了很重的罪业，所以说就昏倒在地。周围的大臣用冷水把他救醒之后呢他苏醒过来，然后流着眼泪说呢，工人敬礼象马七宝这些都是国王拥有的东西，都像留在什么地方，实际上都会留在世间上，那么只有我一人独自一人在地狱当中感受各种痛苦。那么这些在国王王位的时候拥有的这些财富对他死之后根本没有利益。如果就是说你死了之后能够把工人妻女象马七宝带到地狱当中享受的话，这个也不叫地狱了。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实际上在死了之后呢这些所有的这些东西呢都会留在世间当中，谁去感受罪业呢？一个人去感受罪业所以说国王就佛陀以前对国王的教诫当中也就是这样的，你的这些财富这些都带不走，只有业随身，而且在这个业随身当中呢只有善业对自己有利益，恶业对自己是有害的我从前未做国王时，此王宫中有国王统治，我不久之后死去，此宫中也会继续有国王统治。我名为国王，去伤害人命，可以知道就是三陀罗王。不知今后将世世投身何处，我现在决定不再做国王了那么这个国王就这样继续说呢，他以前没当国王的时候这个王宫当中还是有国王统治的，那么他死了之后呢还是有国王统治的，所以说这个国王呢是不会缺少。但是呢就是当国王应该做利益有情的事情，当国王伤害人命，这个就是三头王，不是一个真正的国王，那么就不知道以后将投身在何处因此说呢现在是绝对不会再做国王便舍弃王位，进入山林，独自休养。国王死后投身在大海中，变成大摩羯鱼身体长达700由旬。然后呢他就舍弃了王位，到山林当中去独自修养去了独自修养不知道是修了什么，因为前面提到过他也有闻法的，是不是在修这个所闻的法义呢也不太清楚，也许没有修这些真正没有立力去修忏悔吧。如果就是说舍弃王位进入山林当中去立力修忏悔的话，这个罪业在理论上应该是可以清净的，但后面就是说他还是通过这个罪业成熟的变成了摩羯鱼，从这个方面看起来的时候呢似乎是没有清净他死了之后呢就投身在大海当中，变成了一条大摩羯鱼还有大金鱼，身体的长达700由旬，这个在大海当中呢经常会出现的。在常理上那些自恃势力谀害百姓，离散人民，剥削众生的诸王大臣，死后大多变成大摩羯鱼这个按常理上就是说按照一般的这个业果律来看的时候呢，如果平时在世的时候呢自恃自己有势力，然后开始通过自己的权势谀害百姓离散人民或者剥削众生的这些诸王大臣，以前是诸王大臣，现在就是这些种种的这样官员，然后呢就是死了之后呢大多数都会变成了大摩羯鱼，感受这个很大的痛苦。
有许多虫子咬食它们的身体，譬如锯子和踏灯绒，附绒在它们身上的各种虫子也是如此。然后传承波吉鱼之后呢，就说是这个在它的身上寄生了很多小虫子，然后呢就是不断的咬食它们的身体，就好像这个锯子不知道是什么，那么这个踏灯呢下面有注释的，是有花纹的细毛毯，就像这样一种这个绒毛一样密密麻麻的附着在它们的身上，就是说这些附在它们身上的虫子也是非常的多。因身上感到瘙痒难耐，大摩羯鱼就在玻璃山边摸查，将那些虫子击碎杀死，鲜血直流染红了方圆百里的海水，因此罪业从这时候又堕入大地狱中。那么因为身上有很多虫子在这个咬食它，所以说这个摩羯鱼感到非常的这个瘙痒难耐，它就在这个玻璃山边呢，就是这个摩擦身体，然后把这些虫子全部击死。那么这些虫子死了之后流出的鲜血呢，染红了方圆百里的海水。所以说从这个方面说明一方面这个虫子非常小不大，一个方面呢流的血能够把方圆百里的海水染红了，说明当时杀的这个虫子是非常多的。所以说呢，就从这个方面看的时候，因靠这个罪业这些摩羯鱼死的时候又会堕入大地狱当中，去感受这个地狱的痛苦。这个时候就要介绍这个法真这个国王，他变成摩羯鱼怎么样的？国王变成了那只摩羯鱼，一觉睡了100年，睡醒后很饥渴，便张开大口，海水像大河奔流一样注入其中。那么这条摩羯鱼呢，它一觉睡了100年之后，睡醒之后一般都是非常的饥渴的，很饥饿很口渴，所以就张开大口呢，然后海水像这个大河奔流一样直接注入到了口中。当时正赶上500商人入海中采宝，恰逢大鱼张口，船只飞快行驶，奔向鱼口，商人们万分惊恐，放声大哭，纷纷说道：“我们今日看来必死无疑。”这个时候呢就说是这个有500个商人大海当中去取宝的时候，这个时候恰恰逢到这个大鱼张口，那么这个船很快的就直奔向这个鱼口，没办法控制的就向这个大鱼的口中呢就奔去了。那么这个商人非常恐怖放声大哭，就说今天肯定是必死无疑了。那么实际上有的时候这些入海的船都是很大的，但是在摩羯鱼的这样一种比较起来的时候呢，也是非常非常小。因为这些商人他有的时候在遇到摩羯鱼之前呢，首先会看到3个太阳会看到天边的雪山。有经验的商主就是说，这个不是什么3个太阳，也不是什么雪山，3个太阳，两个这个太阳呢是摩羯鱼的眼睛，一个太阳是真正的太阳所谓的这个雪山呢是摩羯鱼的牙齿。所以说从这个方面看就可以看出摩羯鱼它的这个身形的极其庞大，所以说它一张口的时候呢，这些海水就像这个就是说是这个奔流一样就像这个大河奔流一样，就是说往口中去，根本没办法控制。所以在这个情况呢，大家看遇到摩羯鱼基本上就有断定说已经必死无疑，有很多都是死在摩羯鱼的口中的。于是分别随着自己所敬奉的对境这个境字好像是这个环境的境，不是这个眼睛的境有的称念佛及圣法深重，有的称念各位天神、山神、河神，或者父母、妻子、孩子、兄弟、眷属等，并且说到今天是我们最后见阎浮提之时了，以后再也看不到了。然后呢，分别随着自己所敬奉的对境开始做这个祈祷有的呢是称念佛、圣法深重，就是持念三宝的也有；有的呢是这个称念各为天就是说自己敬奉的天神、山神、河神的也有；有些呢是在呼唤自己的父母、妻子、孩子、兄弟、眷属等的也有，并且说到了今天是我们最后见到阎浮提最后见到南瞻部洲了以后呢再也看不到这个南瞻部洲了，就现在非常的绝望。就在船只快要进入摩羯鱼口中的时候，所有人一起同声称念南无佛。大鱼听到称念南无佛的声音，立即闭上口，海水停止奔流，于是商人们死里逃生。那么这个船只马上要进入摩羯鱼大口的时候呢，所有的人是一起同声念南无佛就顶礼佛和皈佛的这个意思。大鱼听到称念南无佛的声音，立即闭上口，
海水停止奔流，这个通过佛陀的这个威德力啊，通过这个佛号的这个力量，通过这个摩羯鱼它前身呢也算是有一些善根的，所以听到这个南无佛的时候呢，一下子就把口闭上了，这个时候的海水停止奔流，于是商人们就死里逃生。这条鱼因饥饿所迫，随即死去，转生于王舍城中。海中的夜叉罗刹便将他的尸体抛置于岸边，经过日晒雨淋，生肉消失，仅存骨头，就变成这座古山。那么这个鱼就是说是没有吃到东西吧，本来要就是说是这个吃东西的时候呢，听到南无佛之后嘛，口闭上了，所以说他也没有办法就是说吃上，就是通过饥饿所迫，然后随即就死去了，转身到了这个王舍城当中。那么这个海中的夜叉罗刹呢，把他的尸体抛到了岸边啊，也是大海的这个规矩，它是不受死尸，所以说把他的这样一种尸体抛到岸边，经过日晒雨淋之后啊，他的这个生肉消失了，仅成骨头，变成了这座古山。那么从这个方面介绍的时候呢，似乎这个鱼死了之后，马上就转生在王舍城中，转生在王舍城中，是不是就是这个福真的前世？就是说这个鱼啊，是不是就是他的无间的前世，然后转生在王舍城中？这个神使呢，是不是就是福真他呢？这个方面就不好确定的。从这个方面，从这个这个是文字看起来的时候呢，似乎就是这个鱼死了之后，他的这个神使直接投身在王舍城，变成了福真，然后后面呢开始这个后面开始出家学道了，有这样一种。但是从有些方面观察的时候，也不敢确定。为什么不敢确定呢？因为就是说福真他出家的时候已经100岁了。已经100岁的时候，按照这个时间的推断的时候啊，这个时候应该是佛陀还没有出世的因为这个时候佛陀还没有出世。如果这个时候佛陀没有出世的话，他们念南无佛啊，或是念三宝啊，像这样的话，从一个方面讲的时候呢，是有点不好观察的有的时候不好确定下来。所以也许就是说也许呢就是属于这个前面的一些这个事情转生在王舍城当中呢，是其中的一事，也从这个方面可能性也有。或就是说是不是也有虽然佛陀没有出世，是不是还有一些人有善根有些人有善根呢，然后内心当中也会对于这个三宝啊或者佛陀的名称有了知的这个可能性也不排除。所以这个方面到底是怎么样安利的，稍微还是就不太确定有点不太确定的。他出家的是100岁的时候呢，投生之前就说是这个就是说投生完之后呢，他经过100岁遇到佛，那么佛是在他就说是这个100岁的过程当中，然后出世，然后成佛的。所以在这个之前呢，按理说应该是没有佛法的。福真也应当知道，当时的法真王就是你自己，因为杀人的缘故，堕入海中成为摩羯鱼。你如今已经结束旁生身份，又重新得了人生，可还是不厌弃生死。倘若你这样死去，将会堕入地狱之中，再想出来就很困难了。然后把他指点出这个情况之后呢，又给他教诫，所以说是当时的法真呢就是你自己，因为就是说无意杀人的缘故呢，堕入了海中，变成了这个摩羯大鱼。现在呢是已经结束了旁生的身份，重新获得人生了。但是呢，现在你还不厌弃生死通过一点点的小事情就开始要想自杀要这样那样闹情绪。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你知不知道，如果你这样死了之后，你的这个罪业不清净的话，又会堕入地狱当中。如果从那个时候出来就非常再从地狱当中要出来就非常困难了。这个方面给他做的这个教授，实际上这个人生呢也不是这么轻轻易易就能够得到的。在得到人生的时候呢，应该厌弃生死。那么实际上对我们来讲也是一样的。我们这当中，我们谁敢肯定我们前世是什么？我们是不是刚刚接触旁生身份上来的？这个不好说。是不是刚刚接触这个地狱的身份上来的？也不好说。所以说呢，就是好不容易从旁生、从恶趣的身份当中已经得到解脱，重新获得一个人生的时候，在这样一种身份当中不厌弃生死，而且还在这个就是说是世间妙语当中在整个生死轮回当中，在这样斤斤计较、患得患失就是说是这个对于这个事情那个事情很执着，不厌弃生死的话，如果这样死去了，后世会怎么样都不好说。按照目前的针对这个地方教言呢，如果就是说是真正入了地狱，再想出来很困难，不是不可能，而且要出来的时候呢，已经过了很长很长时间了。从一个角度来讲，地狱当中所获得的这个痛苦也是根本没有意义的。所以说，如果在现在这个人生当中精进修持的话，就很有可能在这一生当中得到解脱。然后，如果就是说堕到地狱当中，又去重新去就从地狱当中感受痛苦又出来，这个方面的话根本就没有实在意义。
所以我们要通过这个目犍连尊的这个教授呢，我们也要思考一下，我们到底前世是什么？也可能是人，有可能是修行人，有可能是个出家人，有可能什么什么，但也有可能就是这个旁生。而且很有一点可以肯定的是，以前我们绝对也是堕入过旁生，也是绝对堕入过恶趣，感受过无量无边的痛苦的。现在得到人生的时候，应该厌弃生死。既然我们要厌弃生死的话，就对轮回当中的这些妙欲啊，还有很多这些事情呢，应该会放在心上的。主要就是要修持正法，至于其他的东西呢，可以放下了，就完全可以放弃了。这是释利毗提已经见到前世的身体，又听了目犍连的这番话，对于生死轮回升起了强烈的畏惧心，于是一次意念所修行的正法，专心致志，有看见自己前世的真骨，解悟诸法无常，深深厌离生死，进一步断尽诸漏烦恼，证得阿罗汉道。那么就是说是释利毗提方面呢，见到了自己前世的身体这个方面对他的触动非常大的，而且呢，就是说目犍连尊者也能够在最恰当的时间当中给他讲教演。所以说讲了前面这段教演之后呢，他真正的对于轮回产生了最强烈的厌离心，从这个方面开始相续开始成熟了，然后开始依次意念所修行的正法，因为他自己以前呢他是通达经藏的，对整个三藏都是已经通达的，所以以前呢他对这个正法的修行的方式非常的熟悉，但只不过呢就是缺少出离心，没有认真去实行而已。这个时候呢，就是说是内心当中有了很强烈的厌离心、畏惧心。一方面呢，就是再次意念以前上次给他讲的这些修行的方法的方式，专心致志的思维，专心致志，又看见自己前世的身骨，解悟诸法无常，深深厌离生死。然后呢，又看到了自己前世的身骨，以这个为所缘，了知的一切诸法都是无常的道理，深深的厌弃生死，进一步断尽诸漏烦恼，证得阿罗汉道。那么这个证阿罗汉的时候呢，是通过很多方法进入的。有的时候我们在我们的想法当中，应该是按照人物你应该修人物你才能算账。实际上呢，就是说真正的很多就是说是这些小乘的圣者在入道的时候呢，很多时候是通过无常通过这个无常进行这个证悟的，有些时候是通过不进观而证悟的等等，这个方面是非常多的。这个时候呢，是这个福真他证悟圣道是有解悟诸法无常，从这儿开始的去入到了这个实相当中，所以说进入就首先呢得到出果，进一步的断尽诸漏烦恼，最后的证得阿罗汉道。目犍连高兴的对他说法子，你现在所应该做的都已经做完，你来到这里是凭借我的力量，如今你可以凭借自己的神力回去了。于是目犍连飞升到虚空中，释利毗提跟随在和尚之后，像小鸟跟着母亲回到了竹林。那么目犍连尊者看到已经证悟了阿罗汉道了，非常高兴，他就说你现在应该就是说所应该做的事情已经做完了，实际上就是说从三界轮回当中或者处理的这个事情已经完成了。来的时候呢是凭我的神通，现在呢你得到阿罗汉道，也有自己的神通了，现在可以凭借自己的神力回去。这阿罗汉呢就是说有好几种，以前我们学技术的时候也提过。那么大概来讲的话，一种阿罗汉就是说会解脱的，会解脱阿罗汉呢不一定有神通的，但是如果他要修神通非常快，那他就是已经有了这样一种这个断尽烦恼的这样一种基础，所以在这个基础上做修神通非常快的。有一种阿罗汉是具解脱的。那么具解脱的这样一种罗汉呢，他是得到阿罗汉的同时马上就具备神通的这个方面也有。那么这样看起来的时候呢，福真他是属于立根者，所以得到阿罗汉的道的同时呢，就已经就是说是这个开发了神通所以说呢，目犍连尊者他说呢去的时候可以凭借你自己的神通回去的。这个是目犍连在前面飞就是说福真在后面飞，向战的回到了这个诸愿金舍。这时那些年少比丘不知释利毗提已经得到，还像从前一样讥讽他。释利毗提内心已经调顺，所以威仪安详，默不作声。佛知道这件事后，由于想保护众比丘别造罪业，又想彰显这位老比丘的功德，便在大众中喊福真的名字道：福真，你过来，你今天去大海边了吗？福真回答：世尊，我确实去了。那么现在就把你所看见的讲一讲吧。福真比丘便将当天所见详细的告诉世尊。回到诸愿金舍之后呢这些年少的比丘不知道他已经去了海边了，在海边已经经历这么多事情，已经证悟了阿罗汉道，还以为他是一个凡夫，所以说像从前一样的这个讥讽他。实际上就是说是这个不管对方是得道也好，还是个凡夫也好，
作为一个修行来讲，都不应该就是说是讥讽。当然，做一般的人的这个习气来看的时候呢，如果是一个圣者，他就知道这个是个圣者，功德很具备等等，就不敢讥讽他，就很尊重。那么如果就是说是一个凡夫呢，或者我们认为是一个凡夫呢，一个一般的人呢，这个是我们觉得这个是一个一般的人，和我一样的，所以说我就可以随随便便的讥讽他。但这种想法实际上是不对的。第一个呢，我们也根本不知道谁是圣者，谁是凡夫。就像这一群年少比丘，他从外表看的时候呢，看不出他已经得到了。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把一个圣者还是错认为凡夫。那么这样的事情在我们身上也许发生了很多次。那么我们有没有讥讽过别人？我们有没有轻慢过别人？实际上呢，我们认为这个是不如我这个和我一样的这样一种身份，所以说我们对他讥讽对他挖苦轻慢像这样实际上也是出现了很多次的。但是呢，我们所讥讽的对象是圣者还是凡夫，我们不敢确定不了。一个就是说肉眼凡胎看不到别人相对当中功德的，所以从这个方面讲的时候，也是最好不要就是说讥讽别人。还有一个呢，就是即便讥讽别人也没有利益，对自己有什么利益呢？对自己的正道有利益的话，你当然可以讥讽，佛陀也会开许讥讽讥讽这也可以正道，根本没有这样的，所以这个非处。所以说讥讽别人呢，对自己的修行没有利益，对别人也没有利益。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也是尽量呢要在语言方面要注意的。那么这个势利毕竟内心已经调顺了，以前呢他是通过别人的讥讽受不了想跳河，那么现在呢就是已经断尽三界的烦恼了，所以内心完全调顺了，唯一安想默不作声，就像没听到一样。佛知道这件事后，一方面想要保护这一众比丘让他不要造恶业，而且呢要彰显这个老比丘的功德，让大家呢以这个老比丘为榜样，然后呢纷纷的就可以出家，后面看这个效果是非常好的。所以说呢，这个福真的事迹传遍了这个王舍城之后，大家都是这样纷纷议论，这么老的比丘出家都得到道果了，那么就是说其他人肯定可以，就出家的人非常多，有很多必要缘故，所以说就在大众当中喊福真的名字，福真你过来，今天福真去了大海边。福真回答说的确去了，佛陀说那么把你所见的讲一讲。福真就把当天所见的这个详细的事情就是说是一个一个告诉了世尊。他当然也汇报了他自己正道的经过了。佛陀说道：善哉善哉，福真比丘，你所看见的一切事实的确是这样。你如今已脱离生死之苦，证得涅槃安乐，应当受到一切人间供养。比丘所应做之事，你已经具足。那么佛陀就赞叹这个比丘就善哉善哉。那么今天看到的一切的确就是这样，事实就是这样，或就是说这个前因后果也就是这样的。事实的确是这样的，因为无间尊者给他讲了这个人的前因是什么，后果是什么，造了这个业你会感受这样的果，所以说事实就是这样的。一切万法的这个规律缘起的事情也就是这样的，从这个方面也可以了解。还有呢，如今已经脱离了生死痛苦，已经证得了涅槃安乐，可以受到一切人间的供养。比丘所应该做的事情全部具备了。年少比丘们听了佛的这番话，深感忧虑悔恨，心想对这样智慧贤善的人，我们却因缺乏智慧而恶心讽刺戏弄，以后要怎样去感受这种罪报呀？就说是这个年少比丘这群年少比丘听了佛的话之后呢，一方面就说是这个对佛很尽心，一方面是佛陀在赞叹，已经就是说是算是一种印证了，已经印证了这样一种这个福真他已经获得了这个福学道的果位，所以说呢感到非常的忧虑非常的悔恨，就想了对这样具有智慧贤善的人，我们缺乏智慧的恶心戏弄他，那么会感受怎样的恶报呢？因为前面福真他对这些人的前因后果，这个就萨婆的这个妻子他以前怎么样了，就是说转成这个，然后就偷吃比丘食物的这个病举他转成怎么样的，然后等到一个一个讲的时候呢，他们也知道这个罪报非常的强烈，而且是对一个阿罗汉做了这个讥讽的话，他们就是非常的恐怖。所以说于是他们立即从座中站起，到福真那里五体投地顶礼之后说道：诸善人是和悲心一起出生的，大德您如今也应该是和大悲一同出生，恳请大德对我们发怜悯之心，接受我们的忏悔。那么这些比丘忏悔的时候也是非常的真诚的，很诚恳。就是说善人是和悲心一起出生的，那么大德你现在获得了阿罗汉果位，也应该和大悲是一同出生的，所以说恳请大德对我们发起出怜悯之心，接受我们的忏悔。阿罗汉他也有悲心，但是呢就像这个菩萨这么强烈的这个悲心呢是没有的，但是呢从一个角度来讲还是有这个怜悯众生这个悲心的，所以这个时候呢就恳请他发慈悲心，接受他们的忏悔。
福真答道：我对诸位没有不善心，可以接受你们的忏悔。的的确确就是这样的，已经断尽了这个烦恼的种子之后呢，确确是相信当中不会对任何众生有不善的心，所以说他就说可以接受你们忏悔。舍利毗提看见诸位年少比丘心怀恐惧，就为他们说法。他们听了之后，愿离生死轮回，精勤修集功德，断尽烦恼，都证得阿罗汉道。那么这个福真看到这些比丘还是非常恐怖啊，然后呢就是这个给他们讲了这个佛法。阿罗汉证道之后呢，他应该是有受外解，相似的这个受外解是有的，所以他对于这个说法方面也是比较善巧。所以说这些比丘听了之后呢，厌弃了生死轮回，开始精进修道，最后断尽烦恼，证得了阿罗汉道。福真的因缘事迹和善名由此流传到了整个王舍城，众人都说真是太奇特了。这位长老在这座城中原本老迈无用，现在却于佛法中出家成道，还宣说了这样奇妙的佛法，奇妙的稀奇的妙法。然后就是说福德的因缘事迹和他的善名呢，通过就是这样辗转呢，就在整个王舍城当中已经流传开了，众人都觉得非常的奇特。那么这个长老以前在城中呢是老迈无用的，一点用没有。然后后面在佛法中出家之后呢，成就了道果，然后呢就是说还给这些比丘宣讲奇妙的佛法之后，让他们也得到阿罗汉道，大家都是在赞叹他。当时很多城中人发起清净心，有的人允许或释放儿女奴婢人民出家，有的人自己出家，大众无不欢喜，相互劝说出家。那么通过这样的因缘，本来佛陀也讲过出家的功德，再加上福真的这个事迹的话，当时城中很多人都发起了这个清净的心，有些人是允许儿女出家，有些人是释放奴婢出家，或者让人民出家，有的人呢是自己出家啊，大众呢都是互相鼓励、互相劝说就说出家。通过这种因缘可知，出家功德的确无量无边。福真年届100岁才出家，尚且成就这么大的功德，何况那些年轻人呢？那么就是说，通过这样的因缘就可以了知出家的功德的确是无量无边的可以很快获得涅槃。那么就是说，这个福真已经100岁了才出家，尚且能够成就这么大的功德，何况年轻人呢？年轻人如果就是说是精进的修持的话，也更加能够这个很快的成就道果了。那么就是说，福真他的这个证道的因缘呢，是通过一些事例触动了详学当中的出离心，触发了真实的道心之后，精进修持而证道的。从这个方面呢，我们也知道呢，也要通过这个思维各种法义，触动详学当中的这个道心善根，然后在这样一种这个道心的引领之下，进一步呢可以修正这个实相的。所以那些想求得美妙殊胜大果报的人，都应当精勤修法，出家学道。所以说，如果想要求得美妙的殊胜的大果报的人呢，就应该精进的修法，应该出家学道。这个方面也是这个佛陀一种教诲。一切会众听闻此经，欢喜奉行今天讲这个